这一位同学问呢，他说：“弟子受五戒以来，他一直清净严守，但是最近呢做了噩梦，梦见杀人。他后来更糟，他境界竟然在现实生活当中啊，都要想去杀他。不知道你梦到是谁呀？”说弟子便向佛菩萨求忏悔，可是意念呢还是一直浮现，很是痛苦。这个样子是否犯了杀戒？是不是弃了杀戒，罪会轻一点？五戒呢没有犯杀戒，五戒里面的杀生呢是一定要把他杀死，才算是发善戒，杀戒。起心动念不算，如果你受菩萨戒呢就算，菩萨戒起心动念就犯戒，无戒不犯，无戒是论事不论心，这个菩萨戒是论心不论事，所以起心动念呢都算犯戒。那么你能有忏悔就好啊！这个是这位同学问的是求恩报者，善舍住世啊，这个是取《发起菩萨制药经》里面的讲记啊。是比如说有某人发愿出家，但不知何处找师父，以后听到某某寺院有名师，便去做义工，希望能亲近观察并与名师结缘，成其弟子，如此做法了算不算存有私心求恩报求果报呢？这个是正确的。如果发心出家也未尝不是个好事情，但是出家一定要了解出家的意义。如果对于出家完全不了解，就这样出家了，恐怕以后所作所为呀，违犯世尊制定呢出家的意义，这样就不好了不如再讲出家呢，一定要做社会大众的榜样我们这个讲堂这副对联，学为人师，行为示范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都是社会大众的楷模，这样出家就无量功德如果我们做不到，反而不如在家这些道理跟事实我们都要清楚，所以真正的善知识不会随便劝人出家的印光大师一生不劝人出家，我的老师李炳南老居士也一生不劝人出家在家修行一样可以成佛成菩萨成阿罗汉成佛，在家人通通可以做到弘法利生，在现在这个时代，在家人做的比出家人还要殊胜过去我们在这个台湾的时候
台中有李炳南老居士，在台北经常讲经说法的，也有几位居士大德。那个时候我们也常常亲近。出家不是一桩容易事情，真正发愿出家，做天人师范，好，这是值得尊敬赞叹的。那么你这样做法呢，正确。必须亲近名师，亲近真善知识。这个亲近呢，当然是在这个道场里面呢住一段时期，在一般总要住半年以上，半年到三年，观察这个地方的老师同学，我们能不能在一起相处，道场生活环境适不适合自己修行，再做最后决定。如果贸然出家了，出家之后觉得老师毛病很多，同学当中不能相处，这是破活活身，不但没有好处啊，反而造了罪业了，这样就不好所以一定呢要很慎重来做这桩事情这一位同学问说，《地藏经》的启示里有一段说，功德没有办法给人，只有福德可以送给人，功德一定要自己修学，那前世师父，我们通常都说愿以此功德回向于某某，那个众生可否会利益于此功德呢？你修的有功德可以功德跟福德不一样我有福报，我有财富，我的财富可以给你共享可以赠送给你，我有房子可以供给你住福德了，我在社会上有地位，我可以让给你你像释迦牟尼佛舍弃王位，就是福德让给别人安世高大师他是伊朗国王，他做了半年国王，发心出家了，把王位让给他的叔父这就是福德了，可以送给人，功德不行。功德是什么？功德是戒定慧我持戒的功德，没办法送给你你不持戒，我持戒，我没有办法把我持戒功德送给你这个做不到的。我得定了，我没有办法把定送给你。我开智慧了，我也没有办法把智慧给你所以功德没有办法给人福德可以给人那我们愿以此功德回向给某个人，你是特别修功德，是为他修的这个功德他得到你比如我为我的一个朋友他过世了，我为他念100部地藏经，特别是为他念的不为他呢，我都不念了。为他念的这个功德，他能够得，他得多少呢？《地藏经》上讲得很清楚，1/7，1/6自己得了，1/7才能他才能得到佛在经上讲得很清楚，
特别为他做的。那么他所得到的呢，给诸位说还是福德，还不是功德。那么地藏经上诸位要看去读诵啊，就很明了。婆罗门女母亲在世的时候造作恶业，这女儿很聪明啊，女儿懂佛法要根据佛法里面所说，她的果报一定在地狱所以母亲死了以后她非常忧虑，怎样去救她母亲。她是有真诚的孝心，感动觉华定自在王如来佛教给他修学的方法教他什么方法呢？念佛方法他为了要救母亲在一天一夜他自己就成就了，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念佛，他成就一心不乱，真诚到极处啊，才有这个效果啊，证得了一心不乱啊。这个果位相当于小乘的阿罗汉大乘法的圆教大乘其性位的菩萨，很不简单呐！他母亲升天了，离开地狱升天了。你们想想什么原因？如果不是他母亲堕恶道，他不肯这么样的用功，这么认真所以他能够在一天一夜证这个得这个一心不乱，是他母亲这个力量帮助他的。他母亲要不造恶业，要不死。他也不会那么认真学，他一辈子也证不了，也得不了一心不乱了。母亲跟他做了正上缘呢，他也真用功真发奋呢，成就了。母亲能够脱离地狱升天，就得这一份功德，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来回向他。那么我们。要跟这个家亲眷属诵经有口无心，他得到的非常有限了。如果我们都像婆罗门女一样的时候，那你这个回向给他决定超脱非常有效啊，完全看我们自己修行的功夫，我们功夫越殊胜，他的地位越高。如果我们只是念佛诵经拜佛，这个心里就是杂念一丝毫都没有断，他得到的太有限了这个道理都在地藏本愿经里头这是教我们怎么样超度如何才能得效果要懂这个道理那么由此可知，不仅是对别人，更重要的是对自己，要真干我们自己这一生当中真成就了真正觉悟了
我们修的是念佛法门，真的往生了，我们往生的品位越高，我们自己的家亲眷属啊，这个一般讲的冤亲债主啊，他们得的功德就越大啊。我这个功德回向给他们了，天天回向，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啊，他得到的越大。如果我们修行一无成就，他什么也得不到。一定要靠自己认真努力。这一位同学问的，人死了一定要还受生金吗？投胎前还草木棺的钱才能投生，有无此回事？因为出家人都这么做，这个没有这个事情。这是民间的传说，佛经里头没有。诸位，去查，我们净宗依靠的经典少，无经一论。你到无经一论里面去查，人死了之后有没有这个事情？那么你再看看《地藏菩萨本愿经》，这个完全是度卧道众生的，你也去查，也没有这回事情。佛很慈悲呀，知道在末法时期，魔来扰乱了。让我们无所适从，所以佛教导我们四依法。四依法第一条，依法不依人。法是经典，经典里面没有这么说，我们不要相信。经典很多，我在讲经时候都告诉大家了，我们没有办法全依，全依一定是走死路啊！我举的比喻，诸位要细细想想啊。释迦牟尼佛现在不在世，他当年在世，我们找他，那么有问题。他是大夫，我们是病人，我们去求他，他给我们开方子。我们照方子服药，药到病除。现在他老人家不在了，这么多的经典都是他给当时大众所开的处方。一定要知道，不是为我开的，我可以浏览，可以看看，自己要晓得自己是什么病。这么多旧的处方当中，我们如何来取舍？不能全收啊，全收是必死无疑。我们只能够取一两种方子，试验试验，看看自己有没有效果。我们自己不懂得取舍，佛指示我们一个方针，正法时期戒律成就，相法时期禅定成就，末法时期净土成就。那我们今天生在净土，生在这个末法，我们取净土，这个是遵从释迦牟尼佛的指导原则。净土经典有五部经一部论，我们也无需全取，一种就行啊。这六门当中哪一门适合自己，自己读起来欢喜，能够理解，依教奉行，一门深入就能成就，不可以搞太多，
搞太多问题都来了。所谓是贪多嚼不烂啊。我们选择净宗了，净宗最多的五经一论，一定要依照经典的理论方法去修学，我们自己才能有成就啊。这位同学问的啊，他第一个问题，他说学人常念弥陀而不摄弥陀妙性，于自临妙之体深深疑惑，不知承当，是故长夜念佛，任不免轮回。弟子如是觉知，不知对错，如是觉不知对错。你说的有道理。那么这个问题就是要多听经，断疑生信呐。你有具足坚定的信心，真实的愿望，放下万缘，一向专念，你就能成功了。没有怀疑的人，经教能理解更好，不能理解没有妨碍。但是有怀疑的人呢，疑是菩萨最重的障碍。我们一定要断疑生信。释迦牟尼佛也是为了我们疑惑很难拔除啊，所以才说法49年，将近300余会呀。如果大家都没有疑惑，佛就不需要用这么长的时间来讲经说法了。这显示出佛的无尽慈悲。第二个问题，他问弥陀与自信体是一，念是信体其用，信体其用之时正是心生万法。这可是学人功夫未熟，正念佛时妄想丛生，若放下观心便觉心安，若不念佛妄念一生，心猿意马其心难治，请问如何是好？这个心性是很深的学问，也是很深广的境界，没有放下妄想分别执着，对于这些事实真相都没有方法理解。于是我们在初学过程当中也只是闻佛所说而已，不是自己境界。这个时候要看自己的根性，如果是立根，烦恼轻，智慧长，有误入的可能，这一定要亲近善知识，在善知识会下开悟之后
才能离开啊，没有开悟不可以离开啊。诸位看高僧传啊，看居士传，你就明了了，从前的人怎样去亲近善友啊，这个善友就是我们今天讲老师啊，他们是怎样奉事师长的。奉事师长里面最重要的是依教奉行，对老师百分之百的信仰，没有一丝毫怀疑。如果对老师有疑惑，你亲近这个老师的时间再长啊，一百年、两百年、三百年都没有，你不会开悟啊。为什么呢？这个疑惑障碍了悟门，是这么个道理啊。什么人最容易开悟呢？一丝毫疑惑都没有啊，他这个悟门当中没有堵塞，所以他很容易开悟啊。那么由此可知，我们对善知识、对老师常常有妄想、分别、执着，这就是我们自己亲近善知识而不能开悟的真正原因。我们在经典里面看到，在古人著书里面看到，老师不一定开悟了，学生开悟，这个事情常有啊。老师为什么没有开悟呢？老师能说不能行，他讲的没错，他做不到。可是学生呢，听了之后啊，他听懂了，他能行，是学生开悟了。这是中国谚语里面常讲啊，青出于蓝而胜于蓝，这是说老师，这个学生跟老师学的结果超出老师太多太多啊，老师远远比不上啊。他何以能超出呢？一个能行，一个不能行，关键在此地啊。但是这个学生对老师百分之百的信仰、尊敬，一丝毫怀疑都没有，他悟门里头没有障碍，没有堵塞啊。老师虽然会讲，他的妄想、分别、执着没有完全放下。所以天台大师说得好啊，能说不能行啊，他所讲的一点都不错啊，是祖祖承传的，说得不错。他有没有悟呢？也有悟，小悟，不是大悟，小悟出不了轮回啊。也就是说，自私自利、贪嗔痴慢没有完全放下，比我们一般人轻啊。他是放下不少了，还有拖泥带水，不干净啊，不彻底啊，所以他出不了轮回啊。学生跟他学啊，根比他利，学生放下比他多，比他彻底，学生正果了，学生开悟了啊。这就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啊。这个学生尊不尊敬老师呢？
永远尊敬老师，不是老师协助他成就不了。这个道理在此地。心性起作用，一切时一切处从来没停过的。俗起的作用，有正面的，有反面的，有染污的，有清净的。四圣法界就是清净的，六道里面就是染污的。我们放下自私自利，放下贪嗔痴慢，就是清净的，自心其用是清净的。这里面夹杂着自私自利，夹杂着名闻利养，夹杂着贪嗔痴慢，这个作用就是污染的。理跟事我们都要动，那么我们念佛功夫不熟的时候，妄念当然起来。为什么会起妄念？无量劫以来的习气，这是正常的。过去诸佛菩萨在没有成就的时候，跟我们也一样啊。他何以能成就呢？这个妄念起来，不要去管它，不要在意。你越管它，妄念越多，妄念起作用，根本就不理它。起也好，不起也好，我根本不理你。起的多也好，少也好，都不要去管，把我们的意志集中在佛号上。你能加上观想也可以，都是用来对治妄念的办法嘛。对治妄念的办法多啊，佛家讲八万四千法门，无量法门，这些方法都是对付妄想分别执着的。你看看哪个法门对于自己有效果，使用起来方便，你就可以用这个法门。用一段时期也可以能够再换一个法门，但是原则是决定有效，能帮助自己减少烦恼，增长智慧，这就对了。如果你选的法门呢，烦恼控制不住，妄念还更多，这个法门对自己不适合。好像我们生病去吃药试试，这药吃了没效果，我们立刻就会停止，就会再去找别的。修学法门亦复如是。第三个问题，他问的是：学佛人执着不除啊，总难作佛。我佛慈悲有妙法门，以方便为究竟，教令专制念佛，诚不退转，同成佛道。然学人之中，这念阿弥陀佛与念观音不同，此智是否障碍佛道？若有障碍，如何实令解脱，成就菩提之道？念阿弥陀佛、念观音菩萨都一样，但是不能执着。
执着呢就成了障碍了。你喜欢念观音菩萨，你就一直念下去，求生净土。临命终时，观音菩萨来接引你，没错啊。念阿弥陀佛，你专念阿弥陀佛。临命终时，你见到阿弥陀佛来接引你，也可能会见到观音师至陪同阿弥陀佛一起来接引，感应道交，不可思议啊！希望在这个里头不起分别之处，这样就对了啊！有分别执着呢，就会有障碍。这个是世尊确实是非常奇妙的方法。这位同学问的是，念佛时怀有感恩的心，或是存着我要向佛学习的心情，这样念佛是否成了二心？这个是不是二心？这个是正确的。我们确实要感佛的恩德，感佛恩德不是一个空的念头啊，决定要向佛学习啊，要把佛的教诲普遍介绍给一切大众，这真报恩呐！所以这是正确的啊，念佛确实。我们有这样子深切的愿望。他如果每一天早睡早起啊，白天努力做到皈依瞻仰，如说修行，为人演说，但是从不打佛旗，或是熬夜精进念佛，如此可能往生西方吗？当然能啊，因为《无尽一论》里头并没有说一定要打夫妻才能往生，不打夫妻不能往生，这个经上没有的，也没有说一定要熬夜才能往生，不熬夜不能往生，我们一法不一人啊，所以经里头没有这个说法啊。这位同学他有三个问题。如果寺院是专弘专修的净土道场，早晚课是否能和净宗学会一样诵四十八愿与三十二到三十七品，决定正确啊？净宗道场应当如实修修啊，这个解行才相应啊。如果里面掺杂着其他的这些功课，把我们就搞乱了。专弘专修的净土道场，在农历七月份是否要诵一个月的地藏经？没有必要啊。这如果说诵一个月的地藏经，或是诵一个月的普门品，那是特殊原因啊。这个地方遭了大灾难，很多众生死亡，这个是替他们超度，替他们送的，不是自己需要的啊。这个地方有大灾难，我们念一个月观音菩萨，念一个月普门品，求消灾免难，为别人的啊，这个要懂得啊。为自己求生净土，决定是一门深入，绝不夹杂。第三是我们念佛应该一向专念，但在观音菩萨圣诞时，是否要念观世音菩萨的圣号或打观音旗？这个随你自便，你喜欢这样做行，你不做也没关系啊，这个随缘啊。
如果同一个房间里有数台同修的念佛机同时开放，速度运用又不相同啊，这样对房间里面人会不会有不良的影响？有，非常不良啊。这个把整个道，这个是也是道场了，全部都破坏了啊，这个不可以的啊。如果大家喜欢哪一种腔调来念佛了，用一个就好啊，不可以用两个啊，两个以上那就更不可以用啊，这个大家一定要晓得。这位同学问的，就是我现在每天读诵无量寿经，可是因工作性质，是否可以改诵阿弥陀经？可以的。啊，如果你工作很忙，无量寿经太长，你念阿弥陀经一样。这位同学问的，修净土法门可不可以大拜啊？这个密宗的拜法，你在家里可以，啊，在一般道场不需要，啊，免得扰乱别人的这个进修，啊，你自己在家里面行，啊，可以，这个大拜对于身体运动有好处，啊。第二呢，佛齐。居士们惧怕主法法师，啊，可因是个人还是什么？佛七的时候，居士们呢，为什么怕主七法师呢？啊，用不着害怕吗？是不是这个主七法师太严了？啊，只要他主七如法都好，他要不如法，我们就不请他嘛。啊，另外请一个不害怕的。为什么请个害怕的呢？这一位请问，为临终者助念可采取绕佛啊，绕着临终者的方式，可以，这个方法很好。坐念弥陀圣号时，身体会很自然随着左右摆动，会不会很不尊重？尤其是昏沉时啊，晃一晃似乎能提醒，但共修啊，啊，共修等会不会扰乱别人？这要看当时的环境，啊，看当时环境，啊，这个你的动作，不太多，啊，不太大，大概对于邻座的同修。不会产生妨碍，啊，如果动作太频繁了，太多了，你扰乱秩序了，啊，那么在这个时候，你可以退出，啊，外面走走啊，调调心，调调身，然后再进念佛堂，啊，这样就好。这一位同学说，我们学佛小组一共有十个人，上午8点到10点听你老人家讲经，啊，这个10点到10点30分礼佛，啊，下午1点30分到3点30分听佛，啊，听佛念佛了，啊，晚上7点到9点念佛，
早晚课自己安排，这个很好啊。很好啊，就是你们自己小组嘛，只要是大家都欢喜就好。这位同学问的，他说：“弟子自从受菩萨戒后，严持戒条，处处小心谨慎。”但是觉得受用不大，生活得很累，家人也不欢喜，特别是八关斋戒日，有时受不了，经常有一些应酬，晚上出去吃饭等等，啊，这样是不是犯戒？应该怎样去做就不犯戒？啊，又不令众生生欢喜，啊，又能令众生生欢喜？请问啊，请法师开示，不持戒就好了吗？什么事都解决了吗？菩萨戒的确很难持啊，不容易。但是菩萨戒里头有开源啊，开戒吃饭，你比如有应酬的时候，这是开源。绝不是自己想犯戒啊，这个八关斋戒主要是修清净心的啊。那么如果你受八关斋戒，这一天一定要延迟，如果晚上有应酬，八关斋戒就破了啊。那么你可以这一天你不受，如果是越来有应酬，这一天就不受，改一天再受。八关斋戒是每天受的，这个有效期间就是一天，你明天再要是明天重受啊，天天持，天天都受啊，自己在佛像面前可以受，所以这个是很方便的一种戒啊。当一个人真心发愿办慈善事业，心想按法师和大众的心愿圆满完成，可是在中途遇到实际困难时不知道如何，遇到困难要仔细去找困难原因在哪里，原因消除，困难问题就解决了。啊，感应之道都在真诚。啊，我们确实舍己为人，感应就不可思议。啊，那么在新加坡居士林，这个黎木元居士是一个很好的榜样。他完全没有自己啊，住在居士林里，家不远的都不回家去看看啊。那么他的家一切也都安排得很妥当，所以他能够放心了，全心全意为佛法啊，弘护正法，利益众生啊，所以这个感应呢非常明显啊，我们都很敬佩啊，这是值得学习的啊。那么像这些事情呢，也可以向他请教啊，他会教你怎么做法。好，今天时间到了啊，等一下就是我们同学们在此地讲经啊。
诸位可以继续留在这里听。这个问题呢还有几章啊，我们留着明天吧，啊，明天再继续，跟诸位解答啊。好，我们下课。
当。